大家好呀，欢迎来到米虫看剧。今天我们继续讲解《动死恋爱》第十四集。早在《爱的王国》第二季进行嘉宾甄选时，节目组就问过所有人一个俗套的问题：爱情是什么？每个嘉宾都有各自的理解，但无论是什么回答，大家的心中都会去对爱情进行定义，并且带有无限的期待。然而彩梨从来不去思考这个问题，她从小就生长在没有爱的环境之中，亲人的冷漠和憎恨让他对任何感情都嗤之以鼻。在进行最终化剪辑时，彩梨又翻到了这个片段，他听过了很多回答，唯独没有听过在勋的想法。于是结束工作后，他来到在勋身边问出了这个问题。在勋的回答很简单，爱情就是一直陪伴在身边。彩梨没有说话，因为无论是谁都会对爱情给予美好的期盼，只有他不一样。从小到大，感情给彩梨带来的印象只有抛弃。在勋皱了皱眉，看来彩梨的原生家庭让她一直都饱受痛苦。夜晚，在勋和丽丽偷偷见面，将自己沿途捡到的心形叶片送给她。看着两人在监控下卿卿我我，彩梨的心情难以名状，对爱情的渴望与藐视像冰火般在内心碰撞，最终的结果就是她想要寻求安慰。不管是谁，只需要短暂的爱着自己，彩梨的心情就能平静。她立刻走出剪辑室，敲响了某位男嘉宾的房门，要与他共度一夜。男嘉宾用衣物遮住了满屋的监控，可中途衣物掉落，把他们亲热的画面全都拍了下来。隔天节目将进入最后的选择，每个男嘉宾会拿起象征真心的小蛋糕送给自己心仪的对象，若是接受就接过，若是不接受就反手将蛋糕糊在男嘉宾的脸上。昨夜和彩梨共度一夜的男嘉宾获得了中意的女嘉宾青睐，看着两人含情脉脉的牵手成功，彩梨又想起昨晚与他的对话。亲热过后，彩梨告诉男嘉宾，当初选择嘉宾时他对爱情的定义是奢侈，但彩梨希望节目结束之后，爱情对于他并不是奢侈，而是能够实现的东西。如今看来，男嘉宾已经通过节目实现了自己的愿望。紧接着，阿浩端着蛋糕来到漫画家面前，他依然要维持着从一而终的人设。漫画家只是看了看一旁的主厨，见到他并没有什么表示后，接下了阿浩蛋糕。主厨随后也来到了小美面前，将蛋糕交给他，只是眼神还是有意无意地瞟向了一旁的漫画家，还是有些迟疑。最后在勋端着蛋糕来到智妍面前，谁知智妍接过蛋糕之后却重重按在了在勋的脸上。他明白这个选择就是两人最后的交集，离开节目之后在勋就会奔向真正的爱人身边。智妍不想在最后一刻还在欺骗自己，智妍的意外之举让所有人都大吃一惊，只有在勋的嘴角微微发笑。他知道智妍不再委屈自己，也终于愿意放手走出这段委曲求全的爱情。只剩下总控室里的彩梨面无表情，这才是符合他心中的爱的王国。所谓爱情就是抛弃离开孤独一人。现场的丽丽结束这段拍摄后立刻让人去处理男嘉宾脸上的蛋糕。就在这个空档，一旁的高楼上传来了小安的声音。原来从节目开拍时小安就陷入失踪，但因为从来都没有男嘉宾选择他，彩梨觉得他出现与否都毫无关系，因此就放弃他直接开始录制。小安把自己喝得烂醉，坐在阳台边缘看起来十分危险，弟弟连忙跑上他的房间，从阳台将小安救下，可营救过程中却不慎让自己跌落了阳台，重重地摔在了楼下的床垫上，失去了意识。再勋立刻冲上前想要唤醒丽丽，但她似乎伤得很重，很快救护车赶到，再勋陪着丽丽一起去了医院。现场的一片狼藉让彩梨第一次感觉到心慌。这时救护人员扶着已经平静下来的小安离开，小安死气沉沉的眼睛一路都在盯着彩梨，仿佛在控诉都是他让原本好端端的自己变成了这副模样。在嘉宾们一片窃窃私语中，彩梨捡起了地上的大喇叭，宣布《爱的王国》第二季录制结束，大家可以各回各家。说完便失魂落魄地离开现场。工作人员开始拆除酒店里的监控，嘉宾们也收拾好了行李陆续离开。已经配对成功的男女嘉宾便可以从这时候进行线下的恋爱。和彩梨一夜春宵的男嘉宾正准备和牵手对象一起约会，但踌躇片刻还是觉得要对另一半坦诚，于是说出了自己和彩梨过夜的事。酒店很快就被整理干净，彩梨是最后一个离开的人。看着落寞的院子，他突然感到一阵空虚。此前费尽心力想让自己的节目有一个令人难忘的收尾，
然而收尾时真的发生了各种意外，彩梨的心却没有想象中那么满足。医院里，丽琳醒了过来，第一件事就是关心小安的情况。这时丽琳的家人冲了进来，强势的要求丽琳立刻辞职，妈妈不希望丽琳继续遇见如此危险的事。节目结束之后，彩梨遭到了剧长的问责，让嘉宾情绪失控，差点酿成惨剧，这已经不是符合节目效果范围的事故了。所幸住院的是丽琳，没有导致更糟糕的结果，但无疑彩梨必须要为第二季的各种失败承担责任。这一次彩梨不再高傲，她卑微地对局长道歉，并且接受电视台即将到来的惩戒。丽琳住院期间，载勋来到家具市场，亲自为她购置家具，把楼下的屋子重新装修一新。虽然节目结束，但出名的余温依然存在，走到哪儿都会有观众认出载勋，但载勋从来都没有端着名人的架子。很快，丽琳原本的空屋子变成一间温馨的小屋。她出院那天刚走进院子，内心就被一股暖流包围。从院子到家门被载勋布置成了一条花路，丽琳感动地向前走去，屋内精致的装潢更是让她十分惊喜，这些无疑都是丽琳喜欢的风格。载勋的眼光总是能准确地击中自己的喜好。夜晚，两人在院子里享受浪漫晚餐，丽琳说起当她一头从高楼栽下时，昏迷中脑中将过去到现在的各种片段走马灯似的播放。丽琳回顾着自己的一生，她有大大小小的遗憾，可那时候她最在意的事居然是还未有给载勋告白的回应。说完，丽琳说出了我爱你三个字。诚实的面对感情是丽琳遭遇大灾大难之后的领悟，她不会再错过载勋。载勋正准备深情地给出回应时，围墙外响起嘈杂的声音，原来是酒馆老板夫妇和载勋的妹妹提着食物来看望丽琳。众人齐聚一堂，开始庆祝丽琳康复。期间，妹妹好奇地问起载勋在爱的王国里最后选择了谁。载勋和丽琳对视了一眼，谁都没有开口，只是卖起关子让妹妹到时候收看直播。隔天，丽琳回到电视台，刚走进会议室，彩梨就遣走所有人，要和丽琳单独聊一聊。丽琳还以为发生了什么大事，原来只是彩梨想对丽琳道歉。这时副导演突然闯了进来，大呼事情不妙，有内部人员在网络上公开了一些最终回的秘密，其中不乏嘉宾和某个节目组成员的亲密接触。这番狗血的展开让最终话还未播出就被网友骂上了热搜。彩梨立刻想到了与自己睡过的男嘉宾，但他没有说出口，反而是丽琳满心愧疚，因为节目组和嘉宾之间有关联的似乎只有他和载勋。夜晚，丽琳和载勋陆续走进了出租的庭院内，不远处有一个神秘人把两人同住一处的场景拍了下来。本集结束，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欢迎点赞留言关注米虫的看剧和煲剧频道，每天定时打卡米虫，一整天嘴角笑弯弯哟，拜拜。